你好，我是李佩玲，欢迎收看大爱十点新闻。新闻开始，先来掌握非洲猪瘟疫情在各地是持续扩大。比利时呢，上一周确认有野猪感染的案例，而在邻近的法国，周五就宣布了要在两国的边界划设区域扑杀野猪，预防非洲猪瘟入侵。在森林里到处看到乱窜的野猪成了主要的传染媒介，恐怕将非洲猪瘟给传到邻国。法国本土呢，虽然还没有传出猪只的感染，不过农业部门忧心邻国的疫情扩散，因此宣布在高风险区域要出动军队扑杀600头野猪，预防非洲猪瘟疫情在境内传播。至于国际间不平静，澳洲布里斯本的机场周六的晚间，疑似机场内有一名持刀的男性，宣称呢他是持有炸弹，而警方呢收到线报之后赶往现场处理，并且是封锁了机场，目前状况已经解除。大批的旅客在机场外席地而坐，警方抵达机场疏散现场的民众。连接机场的列车呢，也一度的停驶。当时有一名男子威胁他持有炸弹。由于机场内有大量的游客，因此警方是不敢掉以轻心，迅速的来逮捕这名嫌疑犯。所幸没有造成任何人员的伤亡，也马上的恢复机场的营运。而目前相关单位呢，也还在调查这是不是跟恐怖攻击有关。俄罗斯自治共和国达达斯坦有城乡的差距，那么在境内村庄有700个以上，竟然是连固定的这个开门营业的商店都没有。当地政府因此推出了行动伽马点，是用货车来载运杂货快闪，每一周固定造访村庄2到3次，供居民的生活所需。放眼望去，一切被白雪覆盖，冬天低温动辄-30-40度。达达斯坦境内有超过700个村庄没有固定营业的店铺，如今居民的生活补给就靠快闪的行动伽马点。货车一开来，村子里瞬间热闹起来，摆开长桌，放上磅秤，生意就开张。大妈们最先把面包抢购一空，买黄瓜也不忘讨价还价，就算这一次没买到，还能用定的，相当人性化。Мы все видим, что у нас в магазине есть. Весь ассортимент. Хотя бы по одной, по две штучки все кладем. Все. Бывает иногда они другой что-нибудь спрашивают, что у нас нету. Вот. Мы сразу пишем. И на следующий день, через 3 дня, мы приезжаем обратно, везем им всю эту продукцию. Ну, в основном хлеб, батон, крупы какие-то там, молочные продукты. И хватает как-то, обходимся. Ну, у нас еще ведь подспорье, картошка своя, лучок свой, яички свои.不过，这样的行动伽马点可是有组织的。从2017年开始，当地政府推出行动商店车队计划，由75辆货车组成，确保每周造访偏远村庄2到3次。У нас этот график утвержденный главой администрации нашего района, и мы строго соблюдаем этот график. Население свое время знает, во сколько в данной этот деревне будет автолавка.除了行动伽马点为偏乡带来便利，此外在俄罗斯还有偏远村庄靠蜂蜜扭转命运。Когда я все это основывал, у меня не было задачи построить большое производство, думать про логистику, про все процессы, про все продажи. Мне просто очень сильно хотелось помочь. И поэтому я не выбирала это место по каким-то канонам, как мне будет ближе довести до Москвы, например.只是想为阿妈住的小村子做点事。2014年，桑萨波娃发起众筹计划，募得约270万台币资金，添购设备，将平凡无奇的蜂蜜变成口感滑顺的蜜霜，增加产品区隔。接着又以棒棒糖为发想，推出别出心裁的木池糖，还加入香草与莓果，也扩大了对当地作物的需求。Ну насчет результата, конечно, в принципе, за несколько лет поднять такое хозяйство, которое в принципе产品更销往莫斯科等大城市。2018年营业额上看900万台币，让蜂蜜阿妈的创业故事成为佳话。大爱新闻卢小平编译。国际天气，北美洲受到了极地涡旋的影响，英国这几天气温是降到了-10度以下，各地下起了大雪，造成陆空交通大乱。汽车卡在路中央，动弹不得，民众被迫在寒冷的风雪中推车前进。She was stuck for probably about 5 hours, just stuck on the road, snow everywhere, no snow plows could get to her. So we decided to go and try and rescue her. 英国整个周末天寒地冻，西南部地区降下大雪。
伦敦甚至出现14公分雪量，道路湿滑，加上能见度低，陆空交通大打劫。光是周五就有数百辆汽车受困在公路上，长达好几小时。火车和部分航班也因风雪被迫取消。I think we're doing all we can. We've got 17 or more vehicles out there on the airfield clearing runways, taxiways, aircraft stands. 政府单位发布大雪黄色警戒，而各地气温骤降。周五更是入冬以来最冷的一夜。北部苏格兰气温下探到-11°C，预计这波低温将由西往东移动。To the north of this weather system, though, for parts of Scotland and later on Northern Ireland, feeling cold in stronger winds. 气象单位表示，低温可能持续到周一，北部部分地区恐会降到-16°C低温，南部地区也可能出现-10°C的气温，提醒民众要随时注意自身保暖。大爱新闻杨晴编译。接下来是大爱新闻年度期间计划留住一滴水的专题报道，我们把时间交给主播陈竹琪。留住一滴水，留住生命之泉系列报道今天来到第6集了，我们要继续来看看流水的智慧。当老天爷下雨的时候，不知道您是否曾经想过，留住这一滴水是很容易的事情吗？也许大部分的台湾民众都没概念，因为台湾的平均降雨量并不少，一年2500毫米是世界平均值的2.6倍，只可惜留住一滴水对台湾来说却是困难的事，因为我们的地形地貌是山高水急，当老天爷降下一滴雨降在玉山的山顶上，它要流到河川里只需要3个小时的时间，换言之，短短3个小时我们就失去了很多的水资源。科学家把世界上的水资源分成2种，一种叫做传统的水资源，也就是我们比较常听到的像是水库、蓝河堰等等，一种叫做新兴的水资源，像是海水淡化或者是再生水的处理。今天我们要探讨传统水资源，也就是水库。台湾总共有95座水库，在这个醉尔小岛来说，密度并不低。只可惜很多水库的淤积非常严重。统计显示，全台湾呢有22座水库的淤积很严重，换言之，它们的功能并不好了。其中最严重的，甚至淤积超过70%了，那就是位于台南的白河水库，淤积了72.2%；乌山头淤积49%；而在南化水库淤积38.5%。想想看，水库的量体这么大，当它们淤积之后，就表示蓄水功能正在一点一滴的消失。所以，当我们想要留住水资源的时候，也许首先要检讨的是这些淤积严重的水库如何能恢复它们的生机，恢复它们的蓄水功能。还记得2018年的823大雨泡在吗？这是泡在水里的台湾。但不久前水库见底，碗弓变浅碟，这也是同一年的台湾。台湾年平均雨量2500毫米，是世界平均的2.6倍，但这些水被绑架到哪里去了？气候变迁以后，我们现在看到最近台湾这个降雨的天数变少，但是降雨的总降雨量没有什么变。极端气候让先天不良的台湾饱受蓄水折磨，因为台湾的位置有欧亚、菲律宾两个板块常年拉扯冲突，造就了山高水深的天险美景，也注定了留不住水资源的悲惨宿命。那我们非常非常陡的坡度，所以一滴水如果掉到这个玉山的话，它可能是3个小时、几个小时之内，它就流到海里面去。那如果各位去看这个，如果是长江的话，长江洪发大水，它可能是1个礼拜，水从最里面泼到外面是1个礼拜，或甚至2个礼拜的时间。水资源天上来，但往哪里去？一滴雨水落在玉山，穿越山谷，流入海中，只要3个小时，比起长江花
两个星期排掉雨水，简直云泥之别。既然地形先天不良，却仰赖天气赏雨，如同跟老天对赌，就怕有一天全盘皆输。我们对气候的预测能力到底行不行？基本上是不行。天气难掌控的例子就出现在2018年的8月23号，天空破了大洞，南化水库被灌饱，开始溢流。这个画面让台南人感动到不行，因为3个月前可是同个水库两种水情。6月2号的时候，我们水位降到大概剩下2000万吨，2000万吨大概整个蓄水率大概还剩20%。但是在那个时候，其实像增温它已经降到几乎快0%了，所以我们南化水库那时候预估还可以再撑一个月。南化水库主要提供台南用水，还有200天要支援高雄市。好在去年撑过6月，好雨一路下到10月，才让水库单位放心的眉开眼笑，却也坦承这怪天气前所未见。也蛮奇怪的，因为以前我们在这边也很少见到说从6月就一直降一直降，几乎每天下午就午后雷阵雨降到10月左右。我有五律喝水的我们，很少人知道南部水情常游走在危险边缘。高雄没有民生用的大型水库，主要喝高平心的川流水，一味靠川流水就会出现雨再多也喝不到高平水的吊诡现象。那河川的水最比较不利的因素就是说，它每次一降下好雨的时候，降大雨的时候，它水马上浊度马上变高。因此集中在6到10月，南化水库会支援高雄。到了冬天，换台南缺水，则启动高平溪南水北送。一个水库要维系2都465万人的用水安全，这责任好重。我们可以把鸡蛋都放在同一个篮子吗？极端气候底下，2个月如果不下雨的话，试问我们的水哪里来？南化水库已经在莫拉克台风之后淤积，减损了40%的库容量，不赶紧做更多的蓄水设施，台南高雄的未来根本不敢想象。经过卡梅基跟莫拉克台风之后，我水库容量从原来的1.5亿万立方公尺骤降到大概目前是9380万立方公尺。把南化水库的例子放眼到全国，同样的现象不也正在其他县市发生？正敲出一段警告的旋律。当我们任由水一点一滴流逝，没有留住它，但供我们挥霍的年雨量只有2500毫米，这样未来我们还能安心下去吗？明天就是除夕了，在春节连假期间，免不了吃吃喝喝，高糖、高油、高盐的食物呢，容易造成你的肠胃道不适。接下来，我们就由中医师来分享，透过穴道的按摩，舒缓肠胃不适。过年团圆，美食佳肴当前，忍不住一吃再吃，像是煲汤、糕饼、甜食，或是亲友间小酌都少不了。但这些高油高盐的餐点，容易刺激胃酸分泌，导致胃的排空时间短，根本来不及消化。年糕类的东西，它可能会因为它是糯米做的，它也比较容易刺激胃酸的分泌。我们年节的时候比较会，有时候会喝到一些浓汤类的，那浓汤类它的油脂量也会比较高，那油脂高的食物其实会让胃的排空比较慢，其实也会造成胃的不适感。饮食过量，肠胃开始出现问题，中医师亲自教学，透过穴位按压改善肠胃不适。首先得找到手臂上肱桡肌的位置。摸起来的时候的话，会有两条，一个比较粗，一个比较细一点，这个肌肉找它的这个肌腹，这个肌腹嘛的最凸的地方，然后这样按压，一次按压3到5秒，民众必须感受到明显疼痛才有舒缓效果。另外也能按压膝盖上的股内侧肌，股内侧肌的地方，然后类似像血海穴这边，接近血海穴这边的话，去找这个
肌腹，一样是找肌腹的地方，然后去按压，所谓胃痛的问题，造成他这个腹直肌的紧绷嘛。所以当我们按压刚刚我们讲那些两个穴道的时候的话，吼，借由这个原络治疗效果的话，吼，让这一个腹直肌的这个紧绷下降。这个胃痛的问题的话，减少这样。医师表示，穴位按压如果没有办法改善肠胃不适，最好就要到医院就诊治疗，避免肠胃毛病。年节期间还是浅尝即可，避免过量饮食。大安新闻吕思萱、李建宽台北报道。至于过年大扫除，难免清出一堆的灰尘，要特别小心尘螨，可能会引发过敏的不舒服感。打喷嚏、流鼻水，还有这里痒、那里痒，东抓西抓，甚至搞得不得好眠。在台湾，造成过敏的原因高达90%是来自尘螨。早上起来就会好像有点流鼻涕，我一开始以为是不是感冒，可后来又觉得好像不是，就只有早上那段时间会蹭完鼻涕，然后就好了。所以我就想说，会不会有可能是房间的尘螨引起的？事实上它尘螨的尸体啊，死的活的排泄物那个事实上都会引起过敏，好，所以就算你把它弄死了，一定是要清除干净。尘螨最喜欢生存在潮湿温暖的环境里，家里的枕头、棉被、随意乱堆叠的衣服，则是尘螨生长的温床。一般他喜欢吃皮屑啦，所以我们家里最好是不要那个地毯的哈，窗帘就是不要那种布的，好，那一种容易长尘螨。对抗尘螨，远离过敏。清洁专家表示，控制环境的湿度在50%左右，保持室内通风，也要经常清洗棉被。建议在清洗衣物或寝具的时候，用超过55度的热水。如果没有办法用热水清洗的话，我们就会先用热水浸泡之后再清洗。透过热水来清洗布制品，能够杀死尘螨。而在选择家具方面，可选用木质家具以及皮质沙发。枕头套、被套跟床单，我们可以选择支数比较高的、具有物理性防螨效果的这一类寝具。枕芯、被胎的部分，那我们可以选透气性比较好。另外，室内衣服不可乱丢，物品也要归位，该丢的就要断舍离，防止堆积灰尘，阻碍通风。大爱新闻杨爱婷、李宏志花莲报道。高雄有书法家挑战搭升降机，在总长115公尺的布幕上挥毫写春联。手上挥舞着大毛笔，书法家陈世宪今天有个大挑战。主要是，而且那个车子要转弯，就不能一直写，我要某个程度要等车子这样子。不过等车子的时候就看海啊，就觉得很愉快。可是这次的挑战应该是说，因为它是在空中，然后直立式的，你的手的臂力上面是不是也是另外一个？对，所以我没力的时候，你们要给我鼓掌。还没有沾墨汁就有12公斤重，想要挑战6米高度的半空挥毫写书法，不止练胆识，还要考验体力。利用高空升降机抵达将近2层楼高的位置，接着拿起沾了亚克力漆的大毛笔，光这样的过程就让一旁观看的民众佩服。从另一个角度看，书写春联的地方位在港边，景致好，但是风也不小。说那个不是重10几公斤吗？对，好厉害，就很厉害。对，所以我直播赶快分享给大家看，这样子。挑战最长春联115公尺，33个字，耗费1个小时才能完成。浓厚的过年气氛，还有这一边。现在都是用 printer 在印刷吼，那我们其实现在也是在相对应的推广，比如说春联、说旗帜，我们都可以再回到过去吼，从毛笔的时代进步到中间的一个卷板的年代。传统技艺的提倡，增添年味，也多了艺术味。大新闻主任萧红树，高雄报道。岁末年终，慈济在海地太阳城的欧纳喜学校发放了大米，帮助贫困家庭。La distribution, c'est très important pour nos élèves parce que leurs parents n'ont pas de trop grands moyens pour pouvoir subvenir à leurs besoins ou les besoins de leurs enfants. Pourquoi ça fait non 15 jours?Parce que vaca est dit à tout temps. Souvent, on l'a dit, on prend, on met des souliers là, oui.
Oui, moi-même, pour continuer, parce que c'est pas les mêmes. Là où je viens, il est petit loup. Ok. Continue. We follow the Master Zheng Yan's teaching, so we would like to help the people in the world, especially in Haiti. It's a very poor country, and for the city volunteer, we try to do our best to try to help them to get a better life. Il faut dire merci à la fondation qui pense à faire cette distribution parce que le riz, ça nous porte bien. Continuez par le force courage pour l'organisation toujours marcher, pour aider ça pas gagner dans la nécessité.美国慈济小学和大幼儿园举办了传统的春节活动，请来了财神爷跟舞龙舞狮，相当热闹。踩着泡泡垫噼里啪啦走进来，感觉就像是在放鞭炮。蒙诺维亚大爱学校和幼儿园提前过新年，从主持人到表演活动都由学生们来承担，而且全场以中文来做介绍。说慈济故事，也表演大地和风，孩子们的表现，老师们很赞叹。歌词是一字一句的教他们，然后让他们背下来。他们歌词会的时候才开始动作。那其实动作小朋友学得比我更好，我有时候都还要先偷看他们了。在核桃慈济小学和幼儿园同样很欢喜，财神爷一进场立刻成了大家注目的焦点。还有舞龙舞狮来绕场，热热闹闹，这全是家长们来做承担，感觉很新鲜。It was very fun. It was absolutely a fun experience for me. I would definitely participate in the volunteering and helping out the school. So whether it's this or some other role, I certainly would be happy to. 感谢学校给这次机会给我们，学会了一次服饰，也学会了跟小朋友互相有一个交流，有一个活动上的一个交流。大人全心投入，小孩也玩得尽兴，不单是体验了中华文化，亲子间也有了美好的回忆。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美国综合报道。保加利亚西南部的滑雪圣地班斯科，为了要保护世界自然遗产，减少垃圾量，所有的咖啡店跟餐厅都禁止使用塑胶制品。新闻最后一起来看，也祝福您春节假期愉快，我们再会。